大宝啊，你帅还是我帅？是不是我比你帅啊？哎，你看着我，怎么我说我比你帅，你不乐意听啊？脸还往那边转，往我看，我比你帅是不是？哎，一说我比你帅，你就脸往那边转。大宝，爸爸比你帅，给点面子，来看我，哎，我比你帅，对吧？你能不能一说我比你帅，你这脸就不往那边转呢？太气！行，你比我帅，啥意思啊？啥意思？啥意思啊？一说你比我帅，你这小手你，他妈气死我了！气我肝儿疼，气我肺疼，气我12指肠哪都疼。你这熊孩子，大宝，我比你帅，你比我帅，行了吧？你最帅。没得玩，你上那边去，你去自己玩去吧，自己玩去吧，一点不懂人情世故。你说你一点不懂人情世故，你一天的自己玩吧，你最帅，你这条街上最，你看你嘚瑟吧，你嘚瑟吧哈，你最帅，行。